将近十年以来，他受尽了折磨，他甚至于都写好了遗书。所以说我在他面前我就强颜欢笑，可是没有想到这个癌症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病，这个细胞一直找到他，所以我的心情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在这里就是希望妈妈能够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然后不要想太多。妈妈你真的辛苦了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，爱你哦。好，我这是歌一手走天涯，你知道吗？替我带来很多的收入。是，哎呦，真的。你们到底是谁弄的这首歌，把它弄成这个样子？对啊，然后对不对？到底是谁？真的不能看啊，你们这样子不对。主持人，你看我们都指谁？他，佳佳佳，是你。接下来，弄喜皮啊。不是，不是，是你，不是，是他。马，我跟你讲，就今天，其实。刘星，我胆气大掉啊！不是，不是，我知道，我在你来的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其实我知道你很多年，表演。都很辛苦，所以今天这一切是我给你的一个 surprise。你少来，真的是一个惊喜。希望我还有母亲节给妈妈一个快乐的 moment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你知道吗？他们每一次在家里都笑我，说是我是一曲歌后，说只会唱雷梦娜。拜托，因为我到哪里去，人家都点这首歌啊，不是我只会唱这首歌，这很难得。我最起码会唱2000首歌。妈，我知道你很辛苦，然后这一路走来，你最喜欢花。带了一朵永生花，真的呢，这真的是母亲节快乐，这真的是我准备的，然后祝你母亲节快乐，然后我希望，然后我希望你不要再为了二姐的事情伤心、难过，当每次她吃不下东西，然后你的身体，你看你越来越瘦，我希望你好好的，你好好的，你不要提二姐的事好不好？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二姐也很希望你开心，她有跟我讲。他也很希望你开心，妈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的健康、你的快乐、你的幸福，就是我们最大的快乐。你只要好，妈，我跟你说，妈，我跟你说，你只要好，你的心情只要好，吃一下东西，二姐一定也会好，好不好？妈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OK， 我们给雅萍姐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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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二女儿真的是很勇敢，这将近十年以来，她受尽了折磨，她甚至于都写好了遗书。但是我说，你不可以，对爸爸妈妈你还说得过去，但是你对你的小孩子，两个小孩你怎么交代？他们那么小，对不对？长大了以后，连妈妈长什么样子他们都不记得。没有，可是你要先照顾好你自己的身体。对啊，所以说我在他面前我就强颜欢笑，可是没有想到这个癌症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病，这个细胞一直找到他。上次很高兴的跟大家还做了一个座谈会，说抗癌成功了，没有想到最近几天说又造出一个阴影来，在他仅存的一个肺叶片又有一个小阴影，所以我的心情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妈，不要难过，母亲节快乐，只要你开心，只要你开心，二姐一定会好，只要你好，二姐就好，好不好？我的来，今天雅萍姐加油！加油加油加油！母亲节快乐！除了祥全来到现场以外，雅萍姐，请你看看我们有一段影片。大家好，我是琪琪。跟妈妈讲的一些话，就是，自从就是我有了两个小孩以后，才知道就是当妈妈有多么辛苦，就是才能。体会到说，哦，我的妈妈以前生我们，然后养大我们是这么的辛苦，然后这么
这么的伤脑筋啊。那在这里就是希望妈妈能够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然后不要想太多，然后开开心心的过每一天。然后妈妈你真的辛苦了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，爱你哦。祝姥姥母亲节都开心，母亲节快乐，母亲节快乐，不要这样，你要看那边啊，爱你哦，爱你哦，哇，母亲节快乐，快乐，他很勇敢，很坚强，勇敢，没事的，但是他上次已经是默契了，这次再发现我都不知道是什么默契的再默契，是吗？希望大家老天保佑，希望他能够平安健康，然后身体全部的康复，也希望各位乡亲朋友乡亲喜多，大家帮他集气好不好，大家一起祝福他，谢谢谢谢谢谢。那我们希望雅萍姐非常的坚强，因为就是做母亲的坚强，女儿一定会看到妈妈的勇敢，自己一定会好起来，雅萍姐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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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都身体平安健康。偶然像一颗尘土，有谁看出我的脆弱？我来自何方？我情归何处？谁在下一刻呼唤我？其实亚萍姐在农业前一天向农会合庆文，家己身体也阁无爽快，但作为一个非常敬业的艺人，伊今仔日一直来到现场，让所有观众欢喜。在舞台顶，咱看到伊光彩一面，但是身为一个妈妈，伊那是永远的心头肉。只想到查某囝的代志，亚萍姐嘛是挡袂住，目屎连连。亚萍姐，你爱坚强，爱加油，我拢会伫个遮陪你。琪琪嘛爱加油哦，希望你早日康复。是啦，是啦，你还是讲较早嘞啦，你讲想把人给插入去，你个嘞。遐个怪叔叔讲的话，你莫相信。伊讲什么战争的时阵，什么甲你说辛苦拢骗人，真正甲你辛苦人是我。要了解，您爸叫做于天，本名于清源。您爸当初时出来选立委时，甲您妈妈李亚平两个人是四界拍拍照在咧拜票，根本无时间照顾您姊妹啊。您爸有一下讲，碰诶，我第大汉查囝去交别人，第二查囝就交乎你咯。我甲你抱转阮家，慢慢啊甲你幼饲。其实我拢无对你安怎，我对你非常的尊敬。虽然我甲你洗身躯，但是。我拢有想过，我浪过，搁跳过，所以你免烦恼。对你来讲，你也尊敬阿姐我才对，了解吗？向你唱歌。是啦，我惊你听无，我唱较大声。是啦，其实不管那两个阿姐。过去是安怎照顾你？迄、那个胖阿叔，因为伊人生当中出太多战事，到尾啊，伊都无法度来照顾你。恁爸爸就甲我讲：“孙啊，我要来无用，我要来立法院，为着所有的百姓来出声。”所以，七七都交予你。所以，谈到今仔日落雨，明我就来讲，我无甲你洗身躯，我只是甲你去换尿珠啊，尔。而且，我即摆我咧拄仔底，搁收集你放过两个尿珠，我甲收起来。你若有人敢哭，爱出去看医生。你是迄个蒙到位？是啦，趁着今仔日月光明，我酒嘛啉落啊。平常时我是毋敢甲你讲，其实今仔日我要甲你讲一个秘密。我就是你爸爸了。
是啦。运气，其实我就想的你敢知？啊，你拢无感觉吗？啊？你听得懂吗？是啦。是啦。你有口白要讲吗？是啦，恁讲煞袂，我要唱歌。要求死囡仔，是。恁爸话要袂改讲我。是是是。啊，是啦，运气。燕青，你从小就喜欢随地大小便，现在还是这样子啊？还记得吗？小时候你最喜欢骑坐摩托车，我就骑着摩托车在你大街小巷的玩。那时候没有口罩，我就拿你妈妈的胸罩，我戴右边，你戴左边。啊，那种快乐的时光，好好想念。哎，那是黄昏月亮要出来的时，甲听阮心内爱，你要甲阮离开，一日也是过要出来的时。希望你早起。